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每天赚钱养我，也谢谢你每天煮饭给我吃。虽然我没有常常和你一起住，但我要大声跟你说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妈妈，辛苦你了，谢谢你每天照顾我。有时候我做错事情，我都会改。妈妈，我知道你每天都不在我身边啊，也谢谢你也会煮饭给我吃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妈妈，谢谢你，你辛苦了，每天都要养我、照顾我，还要帮我煮饭，教我写功课，谢谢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亲爱的妈妈，你把我从小养到大，也教我功课，教我煮饭，教我洗碗。我希望你的脚快点好起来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亲爱的妈妈，让我平安的诞生到这个世界。希望你每天平平安安，长得越白越漂亮。我爱你哦！谢谢亲爱的妈妈，让我有这么美丽的家，让我能吃得很好。有时你会很晚下班，要注意自己的身体。谢谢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每天照顾我，谢谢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亲爱的妈妈，每天陪伴着我，教我功课，也赚钱养我。谢谢妈妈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亲爱的妈妈照顾我和培养我，但我每天一直惹你生气，可是你一直辛苦的赚钱，可是今天你又生病了，祝你早日康复，亲爱的妈妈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每天陪伴我，还教我写功课，甚至还教我煮饭。也谢谢你每天辛苦赚钱让我长大，亲爱的妈妈，爱你哦。谢谢妈妈陪我长大，也谢谢妈妈赚钱煮饭给我吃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谢谢妈妈陪我长大，也照顾你。在你生气的时候，也会安慰我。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亲爱的妈妈，每天陪我们排路队和照顾我。也谢谢你每天陪伴着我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哦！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在外地工作，让我开心的在学校学习。虽然我常常惹你生气，但是你还是会原谅我。谢谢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，每天辛苦赚钱养我，煮饭给我吃。虽然我常常惹你生气，但你还是会原谅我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！